大家好，我是技术员。上节课我们做了老板的死亡射线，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来做玩家飞船受到老板伤害。好，我们在这个伤害呢有几种，第一种被老板的子弹击中，第二种被死亡射线击中，那么还有第三种就是说玩家碰到老板直接碰到老板，那么也是要受到伤害的。那么我们这边来处理老板子弹发射击中天行者号。那么这边有一个广播广播玩家被老板击中这边都要改一下名字，不然的话会分不清到底是什么击中。那我重新取个名字，玩家被老板子弹击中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回到生命条里面，接收到玩家被老板子弹击中，然后呢受到伤害，我们给他5，因为老板的子弹非常多。好，然后呢我们要来处理这个死亡射线击中。点击死亡射线，然后呢我们要给他一个当接收到老板关卡，重复执行到游戏状态，游戏状态等于4不成立。然后发送广播，这个广播的名字叫玩家被死亡射线击中。好，然后呢击中之后呢就直接就死亡了，所以我们需要停止这边的这个脚本。停止这个脚本死亡之后，它就不需要再去这边还少了一个判断。如果碰到天行者号，如果碰到天行者号，那么广播好。当天行者号碰到这个死亡射线，那么就停止这个脚本，因为它死亡了，就不需要再进行这个侦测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到这个生命条这边，当玩家被死亡射线击中，那么就直接伤害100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到这个老板角色当中，当接收到这边的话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死亡射线这边的复制过来。然后呢，把这边的改一改，
改成玩家被老板撞倒，被老板撞倒。好，然后到生命条里面再接收玩家被老板撞倒，也是伤害100。好，那么我们来试一下看。好，我们刚刚是碰子弹跟碰这个死亡射线，那么我们现在来碰这个老板。好，我们碰老板也是直接死亡。我们保存一下代码。那么这节课我们就到这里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大家好，我是技术员。上节课我们做了导入陨石，那么这节课我们来处理陨石克隆。好，我们上一堂课当中，这个陨石克隆太快，我们需要在这边的话，加一个延时。延时多少呢？我们给它一个，这边我有一个合适的数字，给它一个0.5秒。好，然后呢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好，这样的话，它出现的这个频率就比较的适中。好，那么我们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我们一旦每次遇到这种重复执行的时候我们都要去思考一下，就是说这个重复执行是不是我们一直要这样重复执行下去呢？我们这边的陨石显然是只需要在陨石关卡我们不断的去克隆自己，所以呢，我们这边要外面再加一个这个重复执行我们需要加一个条件，我们重复执行到这个游戏状态不等于2不成立，等于2不成立，那就是不等于2。好，我们需要加上这个条件，那么就防止这个陨石关卡过了之后，它还不断的在那克隆自己。好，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先到这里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